The train will arrive soon. Please stand behind and make love your own safety. Thank you. 小心，现在火车就来了，请你站在红白线的后边，或者站在蛇的阳台，这是你的安全。谢谢。嗯，是吗？对，他现在才开过来。对，这么久。因为他站要停啊，然后我们是抄近路，他一直走那个走那个小路哦。哎，结束，这那台就是我们刚刚在坐的火车。拍照吧，还是你们先。鹤儿大桥对面有一个很大的这个中国的佛寺，华人的佛寺，啊，观世音。
了。